新家院子弄好了，随便你怎么爬。那你要是不信的话，妈妈现在就打车带你去看。真好，昨天看喜单看到七七讲的，我才知道弟弟现在还有宠物出行呢，真的一滴就滴到了。以后呀，只要你乖乖的，怎么想去哪儿就去哪儿，想咋地就咋地，去哪儿都能大弟弟带着你啦。咚咚咚咚，这就是我们的小院啦。虽然现在还不像样，但是以后绝对能让你撒开了跑。以后妈妈还要在这里盖一个流浪猫小屋，收容更多像你一样的狮子小猫，把它们一个个都拉下海，全部都吹死。以后妈妈要在日